一开始，咱做伙来读今日的圣经。创世纪第9章第1节到17节，上帝赐福挪亚甲伊的囝，也对因讲：恁着生摊多多，充满地上。既那地上的走兽甲天里的鸟，拢要惊恁，为恁；连地上一切的通拖，甲海里一切的鱼，拢交付恁的手。既那活的动物，拢做恁的食物。这一切我拢予恁，亲像予恁菜色一样。独独有活命的肉，就是有肝血的，恁毋通食。流恁的血，就是流恁活命的血的罪。我要讨伊，我要对各样走兽讨，也要对人的手，以及逐人兄弟的手，来讨人的活命。既若予人流血，人也要予伊流血，因为上帝造人是亲像伊家己的像。恁着生摊多多，伫地面上着兴旺，加添真多。上帝甲挪亚甲伊的囝讲：我甲恁以及恁的后裔立我的约，也甲遐个甲恁伫地一切的活物，就是甲恁伫地的飞鸟、精生一切走兽。既若对大船出来地上一切的走兽立约，我甲恁立我的约，既有肉体的，无阁互大水灭无，也无阁有大水毁坏土地。上帝讲：我甲恁，也甲遐个甲恁伫地逐样的活物所立永世代的约是有记号。我将我的庆下伫坟里，通做我甲地立约的记号。以后我互坟起遮的地的时，要有庆出现伫坟里。我就纪念我甲恁以及逐样有肉体的活物所立的约。水无阁泛滥，损坏一切有肉体的物。庆要出现伫坟里，我要看伊，互我纪念上帝甲地上逐样有肉体的活物所立永远的约。上帝对挪亚讲：这就是我甲地上一切有肉体的物所立的约的记号。今日咱要通过创世纪第9章第1节到17节，这段经文做伙来思想上帝伊安怎来纪念伊的律约，安怎互人来生摊多多。伫今日经文中间有一段真重要的这个经文，叫做上帝用庆来甲人立约。上帝透过这个庆，互咱有一个提醒，咱随时会当看见。因为伊甲咱有永远的约，我拢咧想讲，上帝为什么要甲咱人来立这个约？其实上重要一项代志，亲像圣经内底所甲咱交代，互咱知影的。其实上帝要祝福咱人，要互咱生摊多多。为过去到今，咱世界的人类，为少少的人数，一直到今有愈来愈多的人数。所以这个生摊多多，也是上帝一开始对人的祝福，一代刷接一代，总是伫这过程中间有着达，有人也离开上帝，有人也失去军队主上帝的这个帮衬，总是上帝无安尼，就失去甲人所立的约。所以伫今日这段圣经在中间有一个真水的这个目的，就是上帝祝福人，透过这个祝福。要引带人伫每一个世代中间，通来纪念伊，通来得到伊的祝福。所以伫这个圣经的内面，上尾咱会当看到，其实上帝用庆来甲人立约，伊要祝福咱遮的人，上重要一项代志，伊爱咱人负起一个责任，这个责任叫做将这个管理权交代伫咱的手中。所以每一届若读到这圣经的时，我拢会来反省我家己，我是毋是有做上帝好的管家？特别伫这个时阵，咱的环保意识抬头，咱会想到什么？咱会想到咱这个环境，咱会想到咱这个山、咱这个海
咱有好好来管理也无？上帝爱咱来管理海里的鱼、山林最的物。伫这个世界最的所在，拢需要咱做好的管理。所以今日咱通过这个圣经节，咱做伙来想看卖啊！伫你的手中，上帝所交付予你的，你有好好管理也无？